来，咱来开始今仔个故事。大家平安，平安。哇，真欢喜，今仔要对路加第1章开始。顶礼拜吼，经纬已经先甲咱讲完嘞，先讲一段，毋知影佫有人会记哩袂？顶礼拜讲的是啥物？安尼我用互你摇较紧啦，我用笑的啦。玛利亚，玛利亚，毋免惊，我是天使甲必定，你要生一个囝，名耶稣，伊是上帝的儿子。耶稣要感谢啊！耶稣要感谢，送来甲讲。迄个比赛啊！哦，你看我当遮一直骗吼，天使来甲送讲，来甲玛利亚讲，吼，来甲伊讲上帝紧选你，要互你安那做因囝的老母，吼，性情投胎对天顶，用咱即摆话来讲吼，就安那是恁囝要下凡来世间啦，照你的腹肚来出世啦，吼，即个囡仔名叫做啥物？耶稣的意思啥物货？对，耶稣的意思，从咱那讲一个就是伊妈的上帝甲咱同在，一个就是上帝要安那对咱做后中的指引。所以生即个囝，就该号名做耶稣，因为要救伊的百姓脱离罪恶。佫一项有一个足特别的记号，即个囡仔要安那？用布包咧，困伫马槽。全世界吼，从古早到现代，无论倒一国，无人生囝吼，是遐尼可怜啦。老实讲，咱若认真家己想，吼，逐个无生伫厝里，无生伫房间来嘛，佫有迄个会当久的所在。耶稣讲啦，无床铺，无眠床，无枕头，无被仔。敢若用一条钉仔包咧，放伫啥？放伫马仔咧食饭的碗。啥物叫做马槽？马槽就是古早咧，互马仔食饭的啦。像咱吼，咱若饲鸡无一个槽咧，倒饲料，咱饲猪嘛有一个槽，猪咧食饭的。马槽就是马咧食饭的迄个足大块，有诶讲用茶做的，有诶讲茶顶的吼，佮甲卡的，青青的。上帝囝。本来是阳光结阳光的神，为着咱来到世间，遐尼啊卑微，无出世伫皇宫，无出世王永庆领导，无出世伫好嘢人领导，出世伫上善良的人领导，为着要做咱的朋友，为着要做咱的老师，教是咱上帝的道理，为着要做咱的救主，救咱大家脱离罪恶。进入上帝国，所以这是顶礼拜经理甲咱讲的，我用囡仔咧讲，有囡仔的言甲咱讲吼。即礼拜咱要来讲耶稣还未出世以前一个先锋，吼，上帝佫找一个迄个先锋部队来替耶稣铺路，所以今仔的题目就是惊洗的约翰会出世，惊洗的约翰，施洗约翰的出生。咱先来看。迄当时是犹太王希律，希律做犹太的国王，伫遐来管理即个犹太的所在。古早祭司有分足侪班，照历史的记载是24班的祭司班，其中有一班叫做阿比亚，亚比亚阿比亚，即班的祭司内底有一个老祭司。老较早人讲老就是50-60岁啦吼，即摆老就爱70-80吼。即个祭司叫做撒加利亚，即个老祭司伊是一个真正直、真忠，做代志吼，互上帝足欢喜。圣经写讲，伊甲伊的某伊丽莎白，因两个人伫上帝面头前是算做义人，就是讲伊做代志。是真照上帝的规矩，伊遵守上帝的律法诫命，所以互上帝甲伊称作是义的。但是真无彩的，神即两个遮好的人，竟然老婆拢无囝。伫古早无囝是足艰苦心的代志，特别早
查某人袂使用笑，吼，啊，你一定吼，无啥物好积德啊吼，啊是哦，你迄个，我互上帝欢喜啦，吼，较会袂生啦。所以以前袂生的查某是足正常的代志。啊，你也想看伊已经年老啊，所以伊已经真久拢为着无囝来艰苦生活。但是即一届，拄啊，撒加利亚，你知影最死有排班，足侪班，爱若做7日，啊，着休课，啊，搁换一班，搁换一班，逐个轮流安尼。啊，即个撒加利亚，我排着迄班入去倒位？入去圣殿。我古早圣殿毋是像咱遮尔简单咧，门大门着甲行入来，着会使入来礼拜堂诶，袂使。古早分啊足清楚。像咱外口迄个埕吼，咱看乌倒摆迄吼。外埕西安广场，迄是啥物人拢会使。啊，即摆入玻璃门吼，啊，这要做啥？一院啊，外院、内院、圣所、至圣所，一直入去。入去到内底吼，咱毋是凊彩人会当入去。就像咱即摆咱的大会堂吼，咱拢坐伫下骹咧礼拜顶着。啊，你张妈妈，你敢会使凊彩徛上台顶讲？啊，你逐个念听我讲，袂使。迄若讲台的时阵，迄个就是亲像至圣所的位，干那牧师传到遮会使徛。所以用即摆话来讲，就是安尼。啊，迄当时，才会祭司，才会咧带人敬拜上帝，咧替百姓甲上帝祈祷。啊，然后伊了，上帝甲伊讲话，伊搁活倒转来，出来外口甲百姓讲话。这祭司就爱抽签，一档口一个，抽着。入去内底献祭，吼点香，古早有烧香，咱即摆拢无，因为耶稣已经替咱即届献到业。伫旧约时代，确实爱伫上帝面前烧香。哦，来用国语来讲，香是通灵的媒介，吼，人甲心灵界、甲灵界要通，就爱通过香。所以你看，人拢爱点香，啊，咱耶稣即届甲咱献到业。但是耶稣还袂来以前，这祭司因都爱入去圣殿烧香给上帝，然后就甲上帝祈祷。这外口这百姓吼，有啥物代志要叫我甲你讲吼？啊，有冤罪啦，要甲你会失礼啦，啊，有欠身躯病痛，要甲你求你医治啦吼。亲像安尼，祭司的职就是听因的话，甲上帝讲，听上帝的话，过来甲百姓讲，啊，然后。献祭的代志，足侪项啦吼，有足侪项。啊，伊拄啊抽着口啊，就使入去圣殿的上内面烧香。哦，迄是足阳光的一路，哦，迄就比如讲吼，咱若看着周围咧书画，哦，迄若有一个换到咱毋知偌好，哦，就是亲像安尼，迄是足神圣的一种职务吼，伫上帝面前服侍。啊，伫遐，当伊入去烧香的时，忽然间。伊看到一个天使，哇，金死啊，足水的！哦，迄个天使安尼飞落来时，伊惊到要死哦！哦，当伊足惊的时，迄个天使甲伊讲：撒加利亚，免惊，你的祈祷上帝已经听去，你特别的恳求上帝拢听到。什么叫做你特别？你的某要甲你生一个囝，你就甲伊号名做约翰。约翰这两字的意思是耶和华满有恩惠，耶和华满有恩惠。讲你的某要甲你生一个囝，哎呦，哪可能啦？因为咱的想法，哎呦，无60岁也无啊。但是天使安尼甲伊讲，伊要生一个囝，甲伊号名做约翰。你要因为这个囝来欢喜快乐，真侪人嘛要因为伊的出世来欢喜快乐。一个囡仔，伊要伫上帝面前来称最大。会记哩哦，无酒交酒拢袂使食，因为伊对伫腹肚内底吼，圣灵就安那充满伊。哦，伫伊腹肚内底圣灵就要充满伊。一个囡仔大汉。伊要带以色列百姓活倒转来归向上帝，因为迄当时嘛是有真侪百姓安那，有趁迄个所在，吼，像咱的厝边隔壁咧拜拜咧，就你去拜拜安尼啦，
吼，有侪人拢已经袂记咧信靠上帝，所以就讲，即个囡仔大汉要互以色列百姓活倒转来归向上帝，伊的心志亲像以利亚。以利亚伫旧约时代，伊是足有名的先知，足有气力嘞，讲话嘛足红声的，因为伊足一届伊徛伫迄落歹王的面前，伊真好胆，来宣告上帝的名，讲即个囡仔要有以利亚的心志甲气力，伊要行伫主的进前，要做主的先锋，伊要化险，互人悔改认罪。活倒转来归向上帝，要互真侪做老爸的心会活倒来行离，遐歹人会活倒转来听趁义人有智慧的话。所以迄个天使安尼一直咧甲即个老祭司讲的是，即老祭司听我为主备办的百姓，有一点仔听无，但是伊听有的是讲你要生一个囝，所以伊就随时讲。我凭什么要知影即个代志的？我甲阮某拢有哭哭吧，我感觉会生，亲像安尼。哇，迄个天使足神奇哦！我是上帝面前的天使的班长呢，我是叫做加比勒，名出来就是有名有姓，就是代表我是天使加比勒，我徛伫上帝的面前呢，上帝叫我来甲你报一个好消息。因为你毋相信，所以要你会到，一直到即个代志成就，就是讲一直到恁囝生出来。我一个讲了尔，伊怎真正讲袂出，照上帝讲，嘛会到。伫外口咧等咧百姓讲，奇怪，人把这死入去拢偌久就出来啊！伊安尼。即个老尾啊，这久拢还袂出来呢。我等一步久，等到撒加利亚出来时，拢会问伊讲：哇，这是啊，你若遮久才出来，什么代志啊？上帝甲你讲啥？你无甲我讲。已经变天到，照天使所讲，因为你无信，所以你会到。哇，大家看到安尼，就知影讲，伊一定伫圣殿内底。看见印象，迄阵变下到，怎转去因兜？伊是住伫山区，伊是住伫比如讲礼拜堂伫咱安平区，伊是住较山，较山较山区迄边，就像咱讲，较无住伫市内啦，住伫台南县，住伫关庙，还是住伫桂林安尼伊就转去伊的厝，转去的时已经下到，所以就开某人比的，用写的。哇！因某就听一个，哇！竟然有安尼的代志，我七老八老佫会生囝，所以足欢喜嘛，足紧张，就伫遐咧等。一般这拢生过囝的妈妈，请问你，互有看着巴肚拢几个月？4、5个月头前2、3个月，拢1点仔加2个咱看出来，所以圣经写讲。到5个月以后，到5个月以后，巴肚走出来啊！哇，伊非常非常的欢喜。因某伊丽莎白足欢喜，足欢喜，讲上帝啊，我感谢你，你遮尔啊好款待我。你互我有囡仔，互我除掉即个见笑。古早就讲啊，做人袂生是足见笑的啊，所以伊即摆有心啊，所以伊就欢喜感谢，就。厝边隔壁知影即个老乌巴桑有心大家嘛来啦，真个假，拢来看卖啊！哎哟，有影都对即摆好消息就传出去，因为亲情无绝，哇！大家拢听到即个伊丽莎白即个老乌巴桑，竟然怀胎要生囝，有够欢喜，特别是因的亲族，因为因拢知影，撒加利亚甲伊丽莎白无囝。哇！即摆老啊，较得着一个囝，一定足欢喜。哇！大家就小报就安那，哇！拢咧听候安那，听候9个月、10个月要生囝的时安那，要斗欢喜安尼。伫即个中间，拄啊咱顶礼拜讲的玛利亚，
伊安那圣灵甲伊讲，讲伊要怀胎生囝，甚至嘛甲伊讲，你的亲情，亲像表姐啊，堂姐，表姐，伊丽莎白甲玛利亚是这辈，算啥？表姐是姨表吼，这辈是姑表吼，姨表大姊，伊讲伊已经怀胎啊，啊，所以玛利亚走去因兜甲伊看时吼，哇，佫较趣味的啦。当玛利亚走去到因兜吼，对伊住的所在到犹太即个山区阮啊有一地下的路吼。当伊来到因兜，啊，甲伊叫讲，哎哟，啊，这夫我来啊尔，讲伊丽莎白啥物大巴肚吼，听到玛利亚咧甲伊请安的声，讲巴肚内囡仔安那，哭哭跳，啊，足欢喜的安尼啦。哦，所以。连即个囡仔的老母吼，即胎的老母就是伊丽莎白嘛。伊丽莎白总开嘴讲迄个充满儿女的话，讲圣灵充满，互伊安尼讲，玛利亚，你是查某人内底上有福气的。哦，你敢知你所怀的胎嘛是上有福气的。哇，伊讲，你敢知影？我的主的老母。来探我，来看我，所以即种大事对我来讲是有够欢喜的。我巴肚内囡仔一个听到你咧叫我，伊就敢巴肚内底欢喜啊，哭跳。我哦，啊厉害哦！伊讲我相信哦，上帝吼，上帝所讲的要伫你身躯的代志，一定会实现。你是有福气的查某人。啊，等到因即个仪表大姊安尼甲玛利亚讲，啊，迄阵仔玛利亚巴肚拢还袂看到，打天使甲伊讲，你要怀孕尔。所以这若毋是圣灵感动，哪有可能伊丽莎白即个老查某人会讲出即个话？所以规本圣经拢是上帝用灵在引带所写出来。就伫遐玛利亚就牵因即个表大姊住2、3个月了，伊较转去伊的故乡，因为。转去因兜，因为伊巴肚是渐渐大起来，啊就伫遐，咱拢知影怀胎1个月了就要生囝，对毋对？哦，即马伊丽莎白伫要生的时，哇，亲戚我这个拢来啊呢，因为即个家庭都毋捌生囝嘛吼，啊所以逐个拢阿妈阮村足长伫咧听候讲，哦，撒加利亚要得到一个囝，伊丽莎白要生囝，哦，咱拢来看安尼厝边隔壁亲戚50，啊拢。阿妈阮厝足长伫咧等，哇，果然，哇，生出来真正是后生，哦，逐个拢足欢喜的啦，好啊，前抱后抱啊，囡仔生出来了，就安尼，逐个拢要看一个，要讲一个，要抱一个。哦，啊，照犹太人的规矩，第几日爱行到咧？第8日，吼，第8日爱家号名，爱家行到咧。哦，啊，迄。因的家族的老大吼，啊，比如讲，若我生囡仔，啊，阮的大姊、阮的兄哥，就拢会来吼。哦，这亲人朋友拢会来安尼，啊，逐个就讲，安尼咱家号做啥物名较好啊？古早的人吼，有时会叫阿公的名，还是阿祖的名，还是后爸的名吼，会照迄个传统家叫。伊讲，伊老母讲，伊丽莎白就甲遐亲戚50讲，袂使，爱家叫做约翰。为什么名？约翰，咱的亲族内底也无人叫做约翰的啦。啊，就爱叫做约翰，因为约翰这2字的意思是耶和华满有恩惠，耶和华满有恩惠。毋过迄个较时大吼，就讲后安尼，查某人讲话哪有顺畅吼？啊，叫因翁来吼，叫撒加利亚来讲，啊，撒加利亚，啊，囡仔爱家号名，要家号做啥物名？啊，伊就讲。下一个哦，你到嘛，对毋对？这个房仔摕一支笔来互我写，哦，啊，人就赶紧就摕一个房仔吼，古早的写字板吼，啊，就摕笔互伊，就大字写2字约翰，啊，然后摕互伊看，因逐个拢啊，叫做约翰哦，伊就开始讲话，是啦，这个囡仔爱号名做约翰，这是天使甲我讲的，感谢主，感谢主，感谢主。遐顶边啊，亲戚朋友，逐个人把手拢接下来，啊，啊，毋是下到，啊，若随时会讲话，哦，啊，伊就甲因讲，哦，我要生即个囡仔，就是上帝叫天使甲阮讲，讲要互阮有一个囝，因为我无
相信他会变会到，一直到今仔囡仔生出来，号名做约翰，我就开始搁讲话啊。哇，遐厝边头尾哦，我就将即个好消息啊，一直传出去，一直传出去。哦，因为亲戚50个甲伊看了，我就转去就甲即个代志传出去，传出去，拢会讲着啥物？即个囡仔，讲着即个约翰大汉要安怎？讲即个囡仔将来大汉要成出啥物款的人啊？哦，逐个目睭拢较跋瘁在甲看。哦，讲即个囡仔渐渐大汉，有上帝的权能甲伊同在。啊，就伫遐，伊的老爸开始。互圣灵充满了，伊就讲预言，就开始讲一段足水的祈祷文。伊就安尼来传达上帝要讲的话。哦，伊就讲，阮要学了上帝，学了以色列的上帝，因为伊看过伊的百姓，伊要讨帮伊的百姓，伊对伊的奴仆大笔的子孙的中间，甲咱兴起一个全能的救主。哦，那。借着古早先知所讲的话，就是讲，伊要拯救咱脱离对敌的手，伊要互咱对遐个犯浑人的人的权柄来离开。上帝咱的祖公对咱的祖先，咱的祖，因的祖啥啊？亚伯拉罕。哦，以色列人的祖，若讲着因的祖，就是亚伯拉罕。伊讲对咱的祖。有安那大施慈爱，伊有甲咱的祖先立一个约，足神圣的约。即个约就是讲，伊要拯救咱脱离对敌，伊要爱咱一世人，那好胆无惊来到伊的面前，用圣洁甲正直来服侍伊。啊，然后续落伊就讲：我的囝，我的囝，你要称做至悬的上帝的先知。哦。你要为着主耶稣来铺路，你要做伊的先锋。亲像咱古早战争吼，军队的头前拢有一个先锋足够正吼。约翰就是要做主耶稣的先锋。你要为着伊来准备道路，你要替伊来甲百姓讲安怎，讲恁着悔改认罪，恁的罪就会得到赦免，恁着得到拯救。所以，咱的上帝慈悲疼痛，伊要互伊的救恩亲像日光照着所有的人，特别即个光要照着遐伫死荫的山谷的人，要甲因安那引带，互因脱离迄个黑暗，来进入和平光明的道路。啊，所以即个老爸看到即个囝的出世，伊开喙。就是学了祈祷感谢，就伫遐众人目睭拢一大堆在看，看即个囡仔渐渐大汉。事实，即个囡仔渐渐大汉了，伊的身躯足勇，伊的心智嘛足勇，然后吼，拢拍拍走，伊拢住伫旷野，就亲像古早的以利亚先知，哦，以利亚先知嘛是足勇的，哦，所以当伊一直含上帝有真好的关系，因为伊就是准备伊家己要做耶稣基督的先锋，所以伊一直到有一日公开伫以色列百姓的面前，开始来做伊的工作。所以今仔日这段就是圣的约翰的出世，咱的故事到这，多谢。